东东地森林冒险。一个妈妈的叮咛。在一棵大树下，小狗狗东东正依偎在妈妈身边。妈妈温柔地对东东说：森林里虽然有很多好玩的地方，但也有危险，要特别注意哦。记得不要跟陌生人走，也不要靠近水边，知道吗？东东点点头，将妈妈的话牢牢记在心里。二、发现破旧小屋。有一天，东东和好朋友小羊、小兔在森林里玩耍着。他们发现了一条从没走过的小径，沿着小径走着走着，竟然看到一间破旧又阴森的小屋。这里好奇怪哦，又脏又乱，可能会有危险，我们还是不要靠近，赶快离开吧，东东小声地说。于是他们离开了小屋。三、拒绝陌生狐狸。东东独自玩耍时，一只看起来很友善的狐狸走了过来。嘿，可爱的小狗，要不要跟我去一个超好玩的地方？狐狸笑着问道。东东想起妈妈的叮咛，礼貌地说：谢谢你，但我不能跟陌生人走，随即转身跑回朋友身边。四、拒绝陌生熊的食物。一位看起来亲切的熊先生拿出糖果和果汁，对东东和小兔子说：来，这些都给你们吃。东东看着甜甜的糖果，肚子不由自主地咕噜叫了一声，但他还是摇摇头说：谢谢你，我们不能收陌生人的东西。说完便快步离开。五、水边的安全提议。天气变热了，东东和朋友们来到一条清凉的小河边。小羊高兴地说：我们下水玩吧。东东立刻说：不行哦，没有大人在旁边，我们不能自己下去玩水，我们等大人一起来再玩吧。大家点点头，便坐在附近的草皮上唱歌聊天。六、朋友们的学习。从那天起，小羊和小兔也学会了如何保护自己。他们不再乱跑，不随意收陌生人的东西，也会互相提醒彼此不要做危险的事。从此以后，他们在森林里的每一天都变得更安全、更快乐了。七、妈妈的骄傲。东东回到家，将这几天的经历一五一十地告诉妈妈。妈妈听了，紧紧抱住东东，眼睛里闪烁着光芒，说：东东，你真的长大了。妈妈感到好高兴，好骄傲。东东笑了，心里也感觉暖暖的。小朋友的安全小提醒。小朋友们看完东东的故事，是不是也学到了很多呢？请大家一定要记得这些保护自己的方法哦。一、陌生人给的东西不要拿，不认识的人给的糖果、玩具，即使看起来很好吃、很好玩，也不要随便拿哦。二、不要跟陌生人走，不论陌生人说什么，都不能跟着他们离开，一定要告诉爸爸妈妈或老师。三、不随便靠近危险的地方，像故事里的小屋，没有大人陪同的水边，都可能会有危险，要记得远离哦。还有什么地方是危险的呢？可以和爸爸妈妈或老师讨论哦。四、有事情要告诉大人，如果遇到让你不舒服或害怕的事情，一定要勇敢地告诉爸爸妈妈、老师或你信任的大人，他们会保护你的。记住这些小提醒，就能像东东一样，每天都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地长大哦。